透，参不透，存在和无忧。想望个够，看个够，炫目的宇宙，谁能知会一挥一袖全都不带走。站在十字道路口，无数前人流过泪的街头，请跟着灵魂走，就算一选择向左或向右，都将深陷在黑暗之中。可我还能选择不转弯，一往无前向前走。我知道向左或向右，都有海市蜃楼。前人曾想过、哭过、探索、坚守的这条路，绝不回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杨可露。这次的作品选择是十字路口，然后选这首歌的原因是希望大家能够在自己人生的十字路口做出最正确的决定，然后无怨无悔自己的这个决定。然后我的今年的星光是能有更多选择更多机会的位置。青春十载，星光闪耀。2023年 SH48 Group 年度青春盛典闪耀开启。我是 GNZ48 Team G 的杨可露，我的星光是更多的选择以及更多的机会。8月5日，期待与你共赴青春之约。